丞相，有话好好说。陛下，叫臣一声相父，很难吗？可是，先皇驾崩未满1月，丞相也比朕大不了几岁。相父。丁，恭喜宿主完成新手任务，7军往上。宿主获得奖励续命丹1枚，史上第1奸臣系统继续为您服务。宿主服用续命丹，寿命增加1月。宿主剩余寿命1月03天。1枚续命丹，仅能余剩1个月。不好意思，看来我还要多多欺负你。系统，下一个任务什么时候发布？1枚续命丹，远不能满足我的需求。丁，发布新任务权倾朝野。炫耀权力。你，过来。是，丞相有何吩咐？这哪里是贵朕，分明是贵奸相。你去御花园牵1匹梅花鹿来。你盯着朕做啥？没什么。这皇帝当的还真是如坐针毡。启禀丞相，还有陛下，臣把梅花鹿牵来了。逆臣都是逆臣，什么叫还有陛下？你叫什么名字？属下乃翰林院编修李群。我让你去寻一头梅花鹿，你怎么牵来1匹马？丞相，这确实是一头梅花鹿。混账！你敢质疑本相的话？本相分明看它是1匹马，难道本相眼花了？是马，确实是马。小人眼下没看清楚，这确确实实如丞相所言，是1匹上好的千里马呀。建议大夫，你看是鹿是马？此乃上品良驹。郎中令、卫尉、宗正，你们看呢？确实良驹。哼。朱陈公，有谁看这畜生是梅花鹿的？站出来！陛下，在您看来，这小畜生是鹿是马？奸相，你都比他更像1匹马。大楚历代先君，看看孩儿被奸相欺负成什么样子了。相父，朕看他也是1匹马。恭喜宿主高质量完成任务权倾朝野，系统奖励大幅提升。这奸相羞辱了朕，竟还如此得意。我向宁若不报此仇，枉为楚霸王的血脉子孙。任务奖励如此丰厚，不可能天天有任务做。既然没任务，那就不用欺负楚帝了。陛下，没什么事就退朝吧。就按相父说的，退朝。二爷回来了，恭迎二爷回府。果然是奸臣风范，回自己家都有近百人下跪迎接，这哪里是跪给我看的，分明是跪给皇宫里那位少年天子看的。范家4兄妹，我行2，另有1位兄长，1个弟弟，1个妹妹。范氏先祖范增，追随大楚先祖霸王项羽，于乱世中征战天下近100年，终创下3分天下有之一的大楚王朝，立国已有数千年。天下3分，大楚、大汉、大明。范增为大楚立国第1功臣，被楚霸王尊为亚父，封溧阳侯。楚霸王特恩指范家世袭楚国丞相之位。楚霸王项羽立国之战打了上百年，这怕不是个高武世界，而且人均长寿。但我感觉自己只是个普通人，甚至是文弱书生。二弟，站在家门口作甚，还不进来？二哥，听说你在朝堂上迫得小皇帝管你叫爹。等二哥当上皇帝，我的名分应该是开国长公主吧？妹妹，你好歹被称为仙子，不是贼子啊！你俩说的什么胡话？都把嘴闭上！推翻旧制，改天换日，此等大事要详细谋划，岂能儿戏？但二弟放心，我范家积蓄之财富已胜过大楚国库，只要你一声令下，家族就是你最坚强的后盾。范家真就全员乱臣贼子呗？二弟莫非以为为兄经商多年，只为了给向宁小儿纳税？向宁小儿，我把奸臣系统让给你得了。二弟莫非以为为兄经商多年，只为了给向宁小儿纳税？向宁小儿，我把奸臣系统让给你得了。如果范家造反，为什么是我当皇帝？大哥三弟不比我更适合？小妹你觉得呢？二弟，
你该是知道我的，我只爱经商，尤其爱看财富堆积如山的画面。二哥，你是知道我的，我就既喜欢打胜仗坑杀降族的时候。二哥难道对皇位没兴趣？可惜我是女儿身，古往今来还没出过一位女帝，况且人家只想美美的，然后看一群男人为我争风吃醋。你们3个指定有大病。这不是什么高武世界，却是彻彻底底的修炼界，人人修炼，追求飞升。仙界确实存在，飞升势力不在少数。楚汉明3家太祖皆已飞升仙界，修炼分炼体、炼气、筑基、金丹、元婴、化神、河道、大成、渡劫。我连最低的炼体境实力都没有，我是完全没有修为的普通人。大哥范正明，表面是楚国第一巨商，修行境界却是化神3品高手。小妹范月华称号月华仙子，一半因她美貌，另一半因她是元婴境大圆满的女强人。至于掌管10万卫宿军的范纯，年纪轻轻已是化神9品大圆满，更曾越级斩杀河道境。大楚国内除了有限的几个老不死，范纯已然已是最强存在。范家除了自己，全员牛人。母后，儿臣委屈。你这般胆小爱哭，是怕人看不出你女扮男装吗？儿臣在朝廷上装男子，回到后宫还不能哭一会儿吗？范家的奸贼整日欺负儿臣，儿臣恨不得将他碎尸万段。刚才的侍卫都已看见我儿失态了。太后放心，老奴去就来。左不过是几个金丹期的侍卫，还是从卫宿军选拔出来的，杀了才省事儿。事后就说宫中来了刺客，这几名侍卫都壮烈殉国了，命虎班中郎将范纯去抚慰家属。是，杀范家的兵，还让范家掏钱抚慰死者家属。若是让范蠡那个奸贼知道，恐怕要气得晚上睡不着觉吧。皇帝，儿臣在。你自幼修炼先祖霸王的秘传功法，至今还没修成元婴吗？儿臣已是金丹8品。母后，儿臣今年才19岁，在民间19岁的修行者大多还在炼体呢。凭我皇家历代的积蓄，多少天才地宝用在你身上？金丹8品，你以为很高吗？范家这一代4人，范月华与你同岁，且同为女子，已是元婴期大圆满境界。范家长兄范正明，化神境3品，有战神之称的老三范纯，更是化神境9品。陈公公，你不是说范蠡修为极低吗？朕可以派你去暗杀范蠡。范蠡不是修为极低，而是根本没有修为，他仅是一介凡人而已。那就更容易杀了，对吧？别说是你陈公公这样的河道境高手，就连朕的金丹8品实力，也能用一根手指头碾死他。陛下要老奴杀范蠡，老奴随时可以行动，只是陛下也要做好准备。什么准备？首先，老奴不可能活着回来；其次，范氏商行与10万卫宿军都会成为陛下的敌人。母后，这是真的。杀死范蠡，并不能斗垮范家，否则即便牺牲臣服，哀家也一定会让他去办这件事的。难道我会成为大楚的亡国之君？傻孩子，忘记哀家催你修炼了。大楚皇室的底蕴岂是区区范氏可比的？只要你达到元婴境界，就可以尝试开启先祖的神兵封印。只要你解封霸王枪，范氏一门4兄妹注定要成为你的枪下亡魂。母后，儿臣今年内一定修成元星，然后以霸王枪打败范家4兄妹，重振皇家威严。你有这份志气就好。接下来一段日子不必早朝，闭关修炼吧。正好3帝会盟日期相近，你身为大楚天子，闭关提升实力，群臣也无话可说。母后，儿臣扮男子许久，可否穿自己往日的衣裳修炼？男装穿着实在不舒服。你已是皇帝了，还如此任性。罢了，遂你心愿一次吧。宁儿谢谢母后。皇帝1个月没上朝了，小小年纪就旷工。楚国百姓遇上他这样的君主，还真倒霉。都说丞相有反心，果然是真的，竟敢这样编排陛下。要不要向陈公公禀报？多一事不如少一事。天知道宫中有多少范家的耳目，万一有命讨赏却没命花，那可就亏大了。发布任务：玉玺在手，天下我有。任务描述：不经过皇帝允许，随意使用玉玺，任务完成度越高，奖励越丰厚。去成明殿。
完成任务，玉玺在手，天下我有。宿主滥用玉玺，逾越犯上，藐视皇威，任务完成度极高，奖励翻倍。恭喜宿主获得洗髓丹1颗，可修复受损根骨。检测到宿主根骨曾受重创，自动使用洗髓丹。闭关苦修1月，总算出关沐浴更衣了。这奸贼怎么来成明殿了？还拿着朕的玉玺？奸相拿朕的玉玺，肯定没安好心。他竟敢煽动连朕都没批阅的奏折！睡着了。哼，空有一副好皮囊，却是天下第一的大奸臣。批奏折是皇帝的权利，他这是想当皇帝吗？奸臣主政，肯定要干些祸国殃民、虐待百姓的勾当。等朕找出范蠡的错误，再一一整正，看范蠡还有脸当我大楚的丞相。季民也是我大楚子民，怎么可以对百姓用兵？若是朕早早看到这份奏折，一定下旨拨粮赈济灾民。这还是我大楚第一奸臣吗？即便是史书上记载的明更干臣，理政之才也就如此吧。不对，才华与品德无关。范蠡在朝堂上飞扬跋扈，连朕都敢欺负，朕绝对没有冤枉他。范蠡有大才，是大奸，朕更要小心应对。你他妈谁啊？丞相，你不认识我？奸相认不出朕的女装，难道是朕的妆容丑陋？我应该认识你，你很出名。丞相，你看我美吗？我看你有病，而且是脑子有病。太医院有位华佗大夫，要不要介绍你认识？太医院有位擅长治脑子的华大夫。范蠡张口就说出对方名字，华佗一定是奸相一党。找机会把华佗赶出太医院，最好是赶出楚国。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宁儿。去，给本相沏壶茶。你敢命令我？你凭什么？你区区一个宫女，就算平日是伺候皇帝和太后，今日伺候本相茶水，也不算委屈你吧？自己这绝世容颜、天家气质，难道就不能是一位高贵的公主？你怎知我是宫女？万一我是公主呢？本相熟读皇室图谱，并不记得有位叫宁儿的公主。当今陛下孑然一身，你也肯定不是宫中嫔妃。能在皇宫走动的女子，除了太后，便只有宫女。你敢打我？成明殿随时可能有人进来，你若不伺候本相茶水，如何解释？想让人怀疑你盗窃奏章，又或是与本相有私？呸！小小宫女自然担不起擅闯成明殿的罪过。我不信，奸相怎么可能如此好心？国事要紧，先不着急回范府。小皇帝还在闭关，他好歹叫我一声相父。今天就当为儿子加班吧。兼丞相喝茶吧。奸相为了朕的天下，废寝忘食地处理政务。奸相不可信，只要一想起自己被迫喊他相父，便恨得牙根痒痒。若不是因为他，自己又何苦女扮男装闭关苦修？这茶能喝？都怪你只顾看奏折，我喊你几声也没反应，茶水凉了不能怪我。现在自己的身份是宫女，而对方是权倾朝野的奸相，这样说话，莫非是给他杀自己的借口？你说的对，茶水凉了不能怪你。谢谢你，
希望下回能喝到你煮的热茶。没想到奸相还有如此斯文的一面，尤其是他微笑时人畜无害的样子。你年纪轻轻，干嘛逼着陛下喊你相父？你不嫌自己被叫老了吗？为了完成系统任务，说出来鬼都不信。别看我年轻，给他当爹足够了。哼，奸相无耻！发布任务：以君弑臣。任务说明：让皇帝服侍宿主，行事不限。根据任务完成度，可提高奖励效果。这是个什么破任务？让小皇帝服侍自己？大家都是男人，最多也就强迫楚帝给自己端茶倒水。等小皇帝出关，让他给我倒酒吧。他堂堂楚帝，居然被范蠡当成宫女使唤。检测到皇帝女装为宿主倒茶，恭喜宿主高质量完成以君弑臣任务，系统奖励加倍。宁儿，向宁，楚帝，小子，你挺会玩啊！这奸相竟敢目不转睛地盯着朕，莫非自己的模样极美，连奸相都被迷住了？女装大佬而已。穿越前在漫展和直播间里也见过。获得特殊体质万族镜像体，宿主无视血脉限制，可修行一切功法及使用一切异宝神兵，一切种族血缘类禁制对宿主无效化。这次的系统奖励果然丰厚，修复了根骨，又有万族镜像体辅助，修炼势在必行。朕居然和奸相共度一夜，奸相果然可恨。在朝堂上欺负朕也就罢了，连私下也是这般有损朕清白。他是为了楚国的大政，通宵达旦辛劳至此的。丞相大人，明朝使臣张居正求见。明使要见本相，还是见陛下？明使得知丞相在宫内，指明是为了见您。大明使者张之正，这姓名在穿越前的世界已在史册上留下了浓墨重彩。大楚先帝相造，张居正奉命吊丧，来到楚国1个多月，还未见楚帝及太后，却先要见自己，而且选择在大楚皇宫相见，这不是挑拨离间，暗示大楚君弱臣强吗？仅这一手，就可见张居正的高明。召他来承明殿。明使张之正，丞相听说过这个人吗？张居正，大明江陵人士，官居国子监司谢，从4品下。修行浩然气绝，元婴境1品。大明无礼，竟以区从4品小官为使。放肆！这话是你该说的。等明使来了再敢胡言乱语，小心我打烂你屁股。现在让向宁闭嘴，待会儿若是被张居正识破，少年楚帝爱穿女方，这若传出去，整个大楚都要跟着丢人。看你如何应对明使，如果有损我大楚威严，定要与你算账。明使到！好卖相，这哪是张居正啊，简直是关云长弃武从文了。大明天朝使者，宫右春房右玉德兼国子监司业张居正见过楚国丞相。如今大楚满朝文武都只敢在范蠡面前伏低作小，像张之正这样气宇轩昂的男子，他竟是头一次见到。大明天朝，楚国，明使大胆，竟敢将大明凌驾在我大楚之上，被外人欺负的感觉，竟比被自己人欺负时更糟糕。一时间，奸相范蠡竟似乎没那么讨厌了。大明，天楚，嘉靖帝几时完成了举国飞升的壮举？本相竟然不知道，没有第一时间道贺，真是抱歉。是本使失言了。哼，奸相表现还可以，没给朕丢脸。明使求见本相，
有何贵干？确实有大事，请范相平退左右。张大人不必在意，宁儿是我的人。没想到楚国丞相品味如此一般。什么东西？我大明嘉靖帝承诺，只要丞相废相事而自立，大将与贵国约为兄弟，永不背弃。大明嘉靖帝居然蛊惑他这位楚国丞相造反，约为兄弟，互不攻拔，联合灭汉，平分天下。但凡我是个正经的奸臣，说不定就同意了。我有奸臣系统，续命丹大于一切，大权在手，何必在乎皇帝的虚名？张居正一肚子心眼，嘉靖帝更是大明罕见的强主。这两个擅长阴谋诡计的家伙，怎么突然都算计到我头上了？为什么偏偏是范蠡？他已经权倾朝野，离皇位真的只差一步。范蠡会谋反吗？朕对他已经百依百顺，连相父都喊过，他还有什么不满意的？范丞相，您意下如何？嘉靖帝文笔不错，这劝进表写的还行，我收下留个纪念。什么叫写的还行？留个纪念，到底同意还是不同意？范丞相，劝进表乃我皇亲笔所写，如果丞相收下之后却没有半点表示，恐怕要惹我皇不悦。至于后果，恐怕也非您所能承担。表示？当然要表示，礼尚往来吗？先帝创业未半而中道崩碎，今天下三分，域内疲惫，此诚危急存亡之秋也。臣本不依，躬耕于草野，三顾臣于草庐之中。奇怪，只是写几个字，怎么觉得浑身舒畅？莫非是修复根骨的好处？嘉靖帝以墨宝相赠，本相当然要回礼。这篇出师表还请明使务必转达给贵国陛下。分明在耍无赖，妄想蒙混过关。至正之刚，纵横天地，是好人气。落笔成气象，难道范蠡是大儒圣贤转世？怎么，张大人身体不适，需要请太医吗？本使下官今日能见范丞相，实在三生有幸。下官告辞。放心，我不造反。丞相大人是否造反，与宁儿有什么关系？宁儿不过是一名小小的宫女，绝不敢把丞相大人的秘密说出去。丞相在大楚已是一手遮天，又有嘉靖帝做外援，为什么不造反？造反？我和嘉靖帝非亲非故，当皇帝这种好事他凭什么帮我？无非是希望大楚陷入内乱，他才好乘机捞。三国之中大明最强，我料定嘉靖帝有心一统天下，所以汝汉两国谁先内乱，谁就会先遭到大明的攻伐。那我大楚该怎么办？说起来也简单，短期内借着三地会盟的机会，明目张胆的与大汉结盟，让嘉靖帝不敢轻易窥探楚汉。而从长远看，打铁还需自身硬，提高我楚国的实力，才是长存自保，甚至统一天下的良策。他果然有丞相之才，只要不造反，就是大楚的第一能臣。只等陛下早朝，我就上书，请他在三地会盟时，借以主动结交汉地刘协。朕已经知道了，等早朝时主动说出来，吓你一跳。丞相，那篇出师表是怎么回事？哦，那是上古先贤的作品，我搬运了一下。男人的嘴，骗人的鬼。我也该开始修炼了。奸相要修炼，他是认真的。我要修炼，你们给点意见。二弟，你出生时伴有风云龙虎异象，原本是天命的贵人，但不知为何异象陡然消失，而你也被查出先天根骨残缺，无法修炼。我们一直怀疑是先帝忌惮二哥的天生异象，暗中出手坏了二哥你的根骨。二哥，人不可与天争，你无法修行是事实，但只要你一声令下，我们范家就立刻揭竿而起，把项家推翻，让你做龙椅。自己只是想修炼，怎么话题又扯到造反上了？那啥，如果我的根骨修复了呢？现在这年纪开始还来得及吗？一旦被毁，无法逆转修复，这是天地初开至今的常识。我的根骨是否修复，兄长一探便知。二弟脉搏充盈强健，有龙行虎啸之态，
二弟从今日起勤加修炼，日后再不必向他人称臣。竟然是风云龙虎，二哥的根骨真的修复了。二哥，咱们还是造反吧，你这根哥不当皇帝可惜了。话说我闺房里藏着一套龙袍，是按你尺寸定做的，现在去把它换上。这哪是假，一窝的陈胜王广。其实我只想要一本炼体入门的功法，你们要是没有，我自己去街上的书店买也行。敞开了吃。这里丹药怎么有5种颜色？物以稀为贵，这丹药应该不值几个钱。武灵丹不愧是融合5种灵根炼制的天级丹药，只可惜产量稀少，朕每月也只得7粒。吃完最后这粒天级1品的武灵丹，本月就只能用地、玄、黄级的丹药辅助练功了。唉，范蠡果然开始修炼了。哼，朕修炼多年，他几时才能赶得上朕？况且朕是大楚天下供养，光是修炼辅助的丹药，就根本是范蠡比不了的。用不了多久，范蠡就会发现朕的差距越来越大。看他好意思让朕喊相父吗？都吃完了。这些丹药不错，有空再给我弄点，挺好吃的。好，我尽力。二哥，我尽力。这些都是天级丹药，很难弄的。二哥，你闭关收获如何？炼体经啊，不然呢？怎么，我的修炼速度太快，惊到你们了？快！我宣布，一切与二弟修炼有关的消息列为我范家最高机密，严禁外传。风云龙虎一想是他妈假的。二爷，宫中来人称陛下已经出关，今日要早朝。小皇帝出关了，这小子到底是闭关修炼，还是闭关玩女装？知道了，我去换朝服。丞相还没来吗？相父到！怎么把这茬给忘了？相父，听着都来气。陛下出关了。是，相父。我真没出息，怎么还这样怕他？明明我已经破境了。陛下召集众大臣早朝，有什么事要说吗？从来都是皇帝早朝，百官有事启奏，无事退朝，怎么现在反过来了？朕是霸王太祖的直系血脉，怎么也可以被此欺负？众卿听着，朕闭关1月有余，已接连突破2个品级，如今朕的修为已是元婴境1品。陛下，你已经可以挥使霸王枪了。我这奸臣要倒台了。都说树倒猢狲散，但我还没倒，猢狲们就要跑路。任务：耀武扬威，说明楚地凭武力获得百官支持，请宿主在武力上碾压楚地，奖励1枚续命丹。又要欺负小皇帝，人家都元婴1品了，自己才刚刚炼体境，差了4个大境位，谁？众卿，臣在。众卿随朕去殿外见识霸王枪神威。枪来！啊！霸王枪！好重，怎么像是扛着一座山？陛下威武！朕的枪，朕的真元被霸王枪吸干，难道朕要摔死？不好，霸王枪掉下来了！谁去接住霸王枪和陛下？蠢货！没有太祖血脉神力，谁能接住霸王枪？肯定要被砸死。完了，霸王枪丢落地后，朕怕是要落在祖传神兵刺死。如果时光可以倒流，再不想碰这件神兵了。有人接住了朕，救驾有功，朕要赏他重重的赏赐。接下，真他妈好人好报，救你小命倒把心里话说出来了。相父，多谢相父救朕。朕的霸王枪，真不愧是万族镜像体，果然可以无视血脉，连霸王枪都能握住。丞相，您接住了霸王枪？
本相最近也开始修炼了。丞相威武！丞相神力盖世！丞相此次救驾有功，当封王爵加9须。丁，恭喜宿主高质量完成任务，获得10枚续命丹。刚才还一副树倒猢狲散的光景，这帮墙头草变得真快。奸臣，朝会期间竟然当着朕的面吃东西，有事启奏，无事退朝。臣停朕送终，有事启奏。奏吧，陛下，丞相范蠡服侍我大楚两朝天子，劳苦功高，今日舍身救陛下，更是功盖寰宇。这老头今天怎么了？居然为范蠡说话。范蠡，相父已经位极人臣，而且皇城骑马战败不明，入朝不趋，见驴上殿，朕似乎赏无不可赏了。廷尉觉得应该怎么赏？嘿嘿，其实刚才诸位大人也提过了，臣深以为然。加9术，封王爵，这分明是离篡位只差一步，接下来该逼自己上位了吧？自我大楚开国以来，从未有封异姓王的先例。众爱卿如此谏言，是要逼朕做太祖皇帝的不孝子孙吗？太嫩了，说话这么直来直去，完全把自己的情绪暴露出来。小皇帝还是欠调教。前世好歹也是单位里的中层领导，心得之一，开会时，不论同事和下属有怎样奇葩的发言，都不要直接否定对方。陛下，我大楚未有封异姓王之先例，只因从未有人如范丞相这般功高无世。陛下千万不可迟疑，迟则生变呐！奸相欺负朕，大多只是在口头上，真有事时，奸相还能站出来替朕分担。你们这些混蛋，眼看范蠡能使用霸王枪，分明是彻底抛弃了朕，想要赶紧向范蠡效忠。只要范蠡不谋反，就凭你们也敢欺负朕？如果奸相亲自开口讨赏，朕真的只能答应了。太后驾到！哀家刚才听见有人威胁陛下。启奏太后，刚才是廷尉宋忠对陛下言语不敬。臣有罪，臣失言。既然宋忠自认罪行，那就按大楚律办事吧。来人，将宋大人押入天牢候审。母后，当年太祖皇帝的坐骑乌骓，原本是乌江底一条黑蛟所化。太祖开国后，乌骓重回乌江，苦修化龙之术。近日，乌骓已经成功化龙。如果陛下能够收服乌骓，定能告慰历代先帝的在天之灵。那玩意儿还存在，而且居然是一条龙。丞相，听说今日你救了陛下，真是大功一件。这没什么。丞相不愧是我大楚第一能臣，收服乌骓之事，哀家还要拜托丞相。啊，这关我什么事？这娘们守寡真可惜。哀家听说大明嘉靖帝有心争抢乌崔，已派国师蓝贤习亲往乌江，想要蛊惑乌崔效忠大明。此人是河道境高手，号称大明第2人，实力只在嘉靖帝之下。蓝蜀行还精通秘术扶鸾起流，据说可带天道言事，神算无有不准。哀家真的担心乌秀居刚刚化龙，神智尚未清醒，万一被蓝蜀行蛊惑去了大明。不是河道境高手，更不会服起流之类的算命把戏。丞相为何沉默不语？难道不愿意为陛下分忧吗？收服乌间，压力山大。大明国师亲自出，万一太祖的马骑被别国拐走，但如果范蠡肯帮自己……太后，收回乌界，事关国体，微臣身为大楚丞相，责无旁贷。蓝行仪终究是河道期高手，此行还需陈公公跟随护驾，保护陛下和丞相，哀家才能彻底放心。老奴领旨。系统只提供了这个世界的基本情报，大明国师蓝行道几乎不掌握任何有用的情报。那个相父啊，干嘛？多谢相父愿意陪朕去乌间。相父吃的是什么？给朕尝一粒。不给。奸臣居然如此小气，可恨！退朝！娘炮，一点男子气概都没有，就想不明白，小皇帝怎么可以有一位气吞万里如虎的祖宗？陛下，范丞相终于来了。看什么看？这脸上有脏东西吗？陛下的脸不脏，反而挺漂亮的。靠，
丫什么毛病？真当这是在夸他呢？陈公公，就咱们3个人去收复乌追，而且还要面对大明国师。蓝天行擅长阵法玄术，他虽是独自潜入乌江地狱，却不惧千军万马，带多少普通兵卒也只能送死。另外，老厨得到情报，蓝延行已经抵达乌江源头的黑龙潭，咱们要抓紧时间了。这老太监也没憋好屁，大楚是自己地盘，居然让外人领先，这是有蹊跷。丞相莫非怕了？蝼蚁尚且偷生，何况你相父我？要是嘴炮能输给小皇帝，那真是白穿越一回了。好凶煞的乌锤，不愧是霸王坐骑。那是什么？贫道蓝行道见过大楚皇帝。乌江乃我大楚地界，未得允许。你潜入乌江想要做什么？陛下，蓝潭行要引出乌腿了。乌腿要出现了。如果换作是我住在这里，有人敢在头顶垂钓，我一定会冲出来把他揍一顿。请道友现身。我是龙，不是蛟，不是马。怎么感觉乌烟没睡醒？你想像他一样把我当马骑？大明嘉靖受命于天，既寿永昌，今特旨赐封黑龙乌离为我大明护国神兽。受封日起，国运加持，福寿无期。没错，乌陪道高友，贫道乃大明国师，奉我主嘉靖帝派遣，特来邀请道友入我大明朝廷，成就不世伟业。大明，国运加持我身。丞相，怎么办？蓝星星要把朕的乌锥抢走了。什么你的乌锥？明明是老子的乌锥。小皇帝真是有毛病，一着急就骂他。陛下如果要行动，老奴可以暂时拖住蓝星星，为陛下收服乌锥争取时间。国运加持不够，我要飞升。乌锥道友请放心，如今虽然天下三分，但我主嘉靖帝雄才伟略，定能一统天下。到时候大明举国飞升，道友自然身在其中。举国飞升？乌腿，你是我太祖的坐骑，怎么可以背叛楚国？这个憨逼到底是来招募人才的，还是来吵架的？陛下慎言，乌腿脱胎化龙，实力至少已是河道期顶峰，老奴绝不是他的对手。霸王，我不亏欠他，我随霸王征战多年，他飞升时竟不带我。靠，乌回怎么像个怨妇似的被抛弃？这货难道还是头母龙不成？他其实也在寻觅新主人吧？化成龙形已耗费几千年，以这货的资质想自己修炼成仙，怕是修到老死也未必能成。寿命？对啊，乌锤已活了几千年，他还剩几年寿命可活？没有立刻答应蓝形丹，恐怕也是因为那些条件始终不是乌锤最需要的。乌锤，张嘴！范相，你这是做什么？舰长对乌回都比对朕要好。若是太过强硬，像刚才那样，又怕引起乌州反感。刚才乌州的表现，分明实力还在蓝教相和陈公公之上。乌州愿继续效忠大楚，效忠陛下。好，朕封你为大楚护国神兽，向国运加持。丁，检测到巫瑶向宿主效忠，任务我的都是我的已经完成。宿主获得任务奖励替身娃娃1枚，替身娃娃可生成完美第2分身。宿主走是否立刻使用？能当重视。替身娃娃太过神奇，属于压箱底的秘密。再让他假装效忠向宁，这趟乌江之行出乎意料的顺利。这道剑气是嘉靖帝发出的，而非蓝形。陛下小心！我主嘉靖能承受这一击，以这道剑气问候大楚皇帝陛下，便有资格在3地会盟时与我主对坐畅饮。嘉靖帝的实力，传说已是大成器。乌随，快出手！找死！乌魁道友莫要生气，贫道不过奉旨行事而已。
贫道这就告辞，不必送了。不好！糟糕！奸相，无题，陈公公，快救他呀！你怎么不下去救人？老奴的首要任务是保护陛下，尤其防范蓝行道去而复返。那为什么只有朕没受伤？陛下见谅，老奴只是河道境修为，保护陛下又能兼顾范相的安危。陛下别忘了，嘉靖帝毕竟是大成境修为，老奴远远不及。他怎么样了？老奴无用，今天幸亏有乌垂大人，否则连陛下都危险了。此行的2大任务都完成了，乌州归回大楚，范蠡意外身亡。放我下来，我不习惯被女人这样抱着。范丞相，好硬朗的身板啊！大成境剑气的爆炸余波，金丹境也能卷死几个，怎么他一个小小的炼体境居然平安无事？死太监，浪费老子唯一的一张护身符。以后再跟你这死太监算账，君子报仇10年不晚。等我今天平安回家再说。民国实在可恨，招揽乌婿不成，竟敢算计朕！陛下回宫，封乌贼为护国神兽，与国同寿，气运同修。向宁真是皇帝宝座做腻了，居然封自己当进宫，怎么不干脆再赐姓司马？为什么不杀了他，你自己当皇帝？你只管闭关修炼，我有事自然会找你。有新的续命丹，我也会第一时间交给你，放心吧。谢主人。我负责修炼，我负责当奸臣，做系统任务。此乃龙神殿主殿建造图，请陛下和进宫审视。都快赶上朕的皇宫了，给本宫看看。启禀进宫，龙神殿的规格极高，是按照我大楚亲王标准建造的。范氏虽然家大业大，但也是从老祖宗范生那一代开始努力的，真是人比人气死人啊！好东西，分身代替修炼是一回事，但谁会嫌练功更效率呢？我只有炼体境1品，10倍练功房正是急需的。如果进宫也觉得满意，那么属下即刻开始动工。我不满意。进宫饶命啊！房梁太细，围墙太矮，反正本宫看着哪里都不满意。进宫，按照眼下的标准，如果再扩建宫殿、升高围墙，那就成了。按照天子行宫标准，重新设计图纸吧。按设计祖庙建造，这样就差不多了。你莫非贪恋无敌的美色？陛下年幼，许多国家大事不要随便做主，要多听臣子的意见。还记得《出师表》里说，陛下亦宜自谋，以咨询善道，察纳雅言。你别拿出师表示，那篇文章根本不是你原创的。这确实是上古圣贤的微言大义，所以陛下更要听取，否则怎样？大楚耗费无数民脂民膏，难道是为奸贼金屋藏娇的？真是3天不打上房揭瓦，否则臣会很不高兴。臣不高兴，范氏商行就会不高兴，范氏商行不高兴，国库税收就会锐减，然后发不出军饷，发不出军粮，彭城的10万卫戍军就会更不高兴，当兵的不高兴就会闹事，到时候臣因为心情不好，可就懒得管了。这大楚江山果然早就是进宫的天下，进宫啥时候造反啊？我想当个从龙之臣。按我刚才说的，重新绘制图纸，然后开工，有问题吗？没有问题。龙神殿很快就会开工，过不了多久你就能住进去。哦。今天我把小皇帝吓哭了，也不知道为什么，他居然这么爱哭。他那个年龄的女人，爱哭是正常的。等等，你说啥？奸臣系统似乎死机了，连续多日都没发布任务，分身还在闭关苦修，如今已是炼体境3品，龙神殿不到10天就竣工，紧接着便是3帝会盟。我以炼体3品的境界跟着女帝去会盟，是不是有点太丢人了？哥，我在看书，你上别处玩去。二臣路，二哥，你是连日不上朝，没听见小皇帝骂你，所以读书找骂吗？你哥最多算是权臣，但从未被主投敌，二臣路哪里骂得着我？对嘛，二哥，你早晚要造反当皇帝的，怎么会当二臣呢？
明天是落湖文会，江北第一才子董仲邀我去游玩，我正想见识大楚文脉，但又不愿意一个人，不如你陪我同去。既然有江北才子邀请，自然是你和才子一道，干嘛拉上我？哎呀，董仲就是个送门票的，人家才不愿意跟书呆子一起。二哥是进宫，人家带着你出门比较有面子嘛。这是把自己当香奈儿 LV 包包了，还带出门有面子。我还邀了乌贼姐姐同往。龙神殿建成之前，乌吹一直住在范府，因为他变化为女身，范月华立刻就去亲近，一人一龙居然很聊得来。你去一趟文会，排场比皇帝还大，居然要我这堂进宫和护国神兽撑场面。二哥，误会姐姐，咱们到了。月华小姐，董公子来了。这小子未必真的家境殷实，但至少极爱装点门面。读书人文秀，但只有相亲说媒、偷约情人时才可能略用香粉。小生董仲，见过月华仙子。这小子是来参加文会的，还是来相亲的？这小子看上我家月华了，却没认出我是谁。这些未入仕的读书人，平日哪有机会见到大楚丞相？董公子，这两位是普通朋友，无名小卒。在下董仲，江北人士，师承名儒皇甫嵩，修浩然气多年，已达到金丹7品境界，并不曾婚娶。如果小妹有1/1000的机会看走眼，居然对这种男人感兴趣，我不介意做一回真正的恶人，亲自送江北第一才子去投胎。范小姐，这便是参加文会的凭证，您拿着它，自然可以畅游文会。只有一块腰牌，我的同伴怎么办？你去吧，我先随处逛逛。对，即便不参加文会，只游览落湖金色也是不错的。见过公子。他是金丹1品的修为。范二爷，我的主人希望能单独见你一面。你家主人是谁？对方一语道破我的身份，甚至敢以范二爷称呼。虽有保密理由，但也需要一定资格。我家主人封号长乐公主。我在水榭外，可保主人无恙。梵音净土是顶级修行圣地，其中修行者都是天赋高逸的精英天才。长乐公主绝非弱智女流，至少能要打我这种炼体境3品的货色。长乐公主找我做什么？她在彭城数月，似乎一直没和向宁见面。如果她到向宁是女帝，我操！公主说，请进宫先稍作歇息，等见识大楚读书人的才气后，再与进宫相见。感觉自己被算计了。但楚汉有唇齿相依的需求，我是大楚实际掌权人，也主张2国结盟。长乐公主何必算计自己？难道她不知道实情，只当我是一般权臣，想寻机杀我，当给未来夫君向宁的投名状？我辈读书人齐家治国，然后平天下。他们是因为传音人修为极高，为其叫好，还是赞赏此人言论？平平无奇的小道理，值得这么兴奋吗？农民种地，匠人做工，读书人修身齐家治国平天下，各司其职而已，这也值得叫好。是谁竟敢贬低我儒门？真有人把牛逼吹上天了！这是孔夫子下凡。学生拜见老师。拜见皇甫先生。万般皆下品，唯有读书高。好。这就是江北第一才子的水平，这和看着风景美如画，本想吟诗赠天下，奈何自己没文化，只能卧槽浪好大，没区别啊！刚才是哪位朋友贬低我儒门？还请自己出来，老夫想与你聊几句。
是水线那边。他怎么？他不是无名小卒吗？怎么会从水仙里出来？这位小友，刚才是你将我儒门渡作农夫工匠之流？是。既然小友轻视儒门，就请上台，与老夫一辩。哦，小友只是练体经。练体经的修行者，简直不知道天高地厚。小子狂妄，区练体经也配与皇甫先生同列，还不赶紧下台？练体经这种实力也配参加洛湖文会？练体境怎么了？你邀我上台是辩论还是打架？自然是辩论。老夫想问小友，刚才你贬低儒门，难道连万般皆下品，唯有读书高的道理都没听过？当然听过，但我不认可。为什么？因为三人行，必有我师。三人行，必有我师。此言闻所未闻，但颇有几分道理，似乎能与圣贤大义暗合。请问兄台，三人行必有我师是哪位名家大叔说的？难道是上古遗篇？老夫竟从未读过。我辈读书当有所思有所想，何必句句借用他人言？我自己便这样说，有问题吗？老夫穷尽一生苦读，也未有如此心得。今日遇上此人，莫非要见证一代圣祥出世？小友所言之道理，如何证明我辈读书人竟要与贩夫走夫同列？你刚才说读书人修身齐家治国平天下，正是。请问所谓天下，其中包括哪些人呢？要治农，便要先学农。请问皇甫先生，只是在家读书，你能学会种地吗？如果你连不种地都不懂，凭什么治农？不懂降造，又如何治公事？你分明是以偏概全，用微末小道遮盖我大道。老夫看出来了，你根本不是儒门中人，又有何资格在此评论天下读书人？浩然气，是皇甫先生的浩然气！天啊，与这一片气海相比，我修炼的浩然气简直是小水洼。皇甫先生不愧是当世大贤，那小子不知道天高地厚，居然以诡辩冒犯先生，简直自寻死路。观其根，万物皆备于我。我辈读书人该有此志向，才不枉人世一场。放屁！通篇的屁话都是混账道理。什么湖畔文会，什么当世名儒，搞了半天却是一群沽名钓誉、自命清高的米虫垃圾。难怪爱说万般皆下品，唯有读书高这样的屁话。皇甫嵩之流也不过是异世界的精英利级分子而已。放肆！你怎敢对皇甫老师无礼？这首劝学诗流传数千年，并非本人所创。你年纪轻轻，难道还想驳切圣贤之言？立刻道歉！狂妄无礼！我劝你自负双手，去京城的圣贤庙罚跪3年，不30年！竟敢侮辱圣贤，报出你的姓名来历！让我来教教你们的这些蠢货，什么才是读书人的志向。为天地立心，为生民立命，为往圣继绝学，为万世开太平。
浩然气如此壮阔，难道是圣人气象？凡人以浩然气养身，以浩然气养天地。凡人以气护身，盖周身3尺；圣人以气护天地，绵延不知几千万里。他莫非是上界如仙降世，又或是圣？进攻息怒。进攻，请息怒。进攻？什么进攻？大楚的丞相范蠡似乎刚刚被封为进攻。原来他是进攻，幸好我已经跪了。进攻，请入水榭叙话。这群人虽然在野，但事实上掌控了大楚民间的舆论。今天落湖文会结束之后，恐怕进宫和长乐公主的各版本故事，或香艳，或虐恋，或诡异，就要在民间流传了。这娘们儿故意要和我传绯闻，看来做奸臣也挺不容易的，处处有人算计自己。进宫，文会继续。我和长乐公主是初次见面，正要拜访请教，就不打搅你们了。进宫，请坐。多谢。茶水不会有毒吧？进宫请放心，有那位黑衣女前辈在外守护，本宫绝对不敢伤害进宫一根毛发。本宫有心与楚帝陛下联姻，为此还真动过杀死进宫的心思。奇女子，本宫之前几乎就要动手了，只是万万没想到，原来大楚新君居然是一位女帝。公主知道的太多了。杀气，楚帝的秘密我可以保证不说。公主为两家结盟故豪而来，楚帝却是女扮男装，这如何是好？汉帝有结盟诚意，我大楚绝对欢迎。即便是不联姻，也可盟誓立约。本宫在彭城停留数月，若不与楚帝定下婚约，只身回国便是笑柄。即便两国盟约，与本公主又有何用？请问公主有什么打算？我仍要嫁给楚帝，而且要劳烦进宫你亲自上书，劝楚帝向我父皇求亲。本宫只要大楚皇后的名分，婚礼之后也一定会做个母仪天下的贤良皇后，与楚帝夫唱妇随。但是，本宫有一个条件。请。本宫嫁入大楚之后，只要诞下皇子，就必须立刻封为太子。这娘们什么毛病？那就恕难从命。如果本宫未来孩子的父亲是进宫你呢？这女人到底想干嘛？发布新任务，我为周文王。任务说明：宿主立志做周文王，为子孙后代的不朽王朝做奠基人。任务奖励：法宝、传国玉玺。真不愧是奸臣系统，这种时候跳出来作妖，自己连拒绝的机会都没有。我为周文王系特殊任务，无完成标准，任务奖励立刻发放。本系统将一如既往的竭力支持宿主，请宿主在奸臣之路坚定前行，早日成为史上第一奸臣。受命于天，既寿永昌。进宫手里拿的什么？我说是砖头，你信吗？这大抵应该可能是传国玉玺吧？这还是一件不弱于长枪的存在。哦，原来是传国玉玺啊！进宫真是有心了，竟然已经练好了这种宝物。我没想造反。进宫觉得本宫刚才的建议如何？好像不太合适吧？普天之下还有几个人相信进宫是忠臣？所谓范蠡之心，路人皆知哟。老子干嘛了就路人皆知？公主说笑了，我对陛下的忠诚之心，天地日月可见。多谢公主错爱。天地日月可见吗？本宫还以为是天地日月无光呢。总之，多谢公主错爱，但初次见面就谈及此事，请恕我不能答应。本宫与楚帝的婚期就定在3帝会盟之后，父皇一定会支持本宫。至于楚帝向宁那边，就麻烦进宫去说通。如果两国不能联姻，我大汉将立刻倒向大明。
说了半天，大汉还是只愿意联姻。至于为进宫生孩子的事，就等宫正式嫁入大楚，再慢慢计较吧。恭喜主人，子嗣兴旺。你觉得这是好事？当然，主人在大楚权倾朝野，随时可以登基称帝。现在大汉长乐公主又愿意成为主人的女人，一旦主人掌握楚汉两国势力，便可鲸吞大明，而后一统天下，举国飞升，指日可待。你说的真轻松。